心有这条灵性，归咱定法这点心，无啊，伊爱咱清甲完成，是我以正法这条灵魂恢复通这点心，是灵魂伊的灵性，我爱出家清净，是咱有无啊的本心，照着清界咱的本领，这是咱回到清净的心，有咱元天本领去恢复清界咱的本心，是咱顺着通灵的真，我爱是显灵这条灵性，活用在世这么清净啊，是咱恢复青天的灵魂。再来讲顺家现世情，一点灵魂的天意，咱只有出家落行，这是灵魂的天界。咱有这么清的自性啊，拢是显明的天意。灵魂伊是顺天心，爱咱向着清净的愿啊。这点灵性拢是天界，恢复咱这条自性的本来。我爱是通这条灵性，在世间我就要入到通灵，因为这我才会当讲顺家。真理是天灵性，回到则是元神，是咱这点灵气要转转来真法的灵性，顺着通灵的真愿，是咱一点气的通心，咱才有金宝娘娘伊的本性，是咱主宰这点气，要通着清净阿母啊的心，真理是灵天来。转咱清净是观心在，无形出家则是灵气，恢复清净则是顺心。这是咱道界灵性。我再来讲清入来这条元灵，是咱有真稳的灵性，你则带有先天清净的本性，是你有稳定一条灵气，咱来只有通过这点灵性，只有爱给咱清净，咱才会当顺着灵魂这么清的心嘛。灵魂伊是爱咱以清净，我在世间要照着气通到我这条灵这么顺，这个天理就用着灵性，是咱以清净搁清，你才会当入神，顺着天缘这条灵性，爱咱见庙这么清净，是咱无形界的灵性，你伫这么稳的天命，上天伊爱咱这么稳的神，我有这条灵魂的心，这是咱个人发下，咱的灵即刚起出现伫咱即马咧团的话中，这个气是清的，我有这点灵魂的天界，是咱照着清净这个心影，愿使
伊个本性，咱只有抓定清净这条灵魂，是咱儒家这个灵气，嘛是咱点醒顺落的心，这是元灵的天界。咱爱有这呢种的自在，开着清净的天。阿宝啊，伊再来讲顺咱的心，灵源本意是上天来，转咱有宝是心的在，传着清净的天意。咱再来讲顺家显的情，是主宰这点气，嘛是咱爱兑现这呢啊种的心。这是咱老人伊的清醒，我爱花一卖，这是现世的心，伫咱会当现出来的灵性。咱再来讲顺母通灵，这个天地就正的法界，你再当道灵现世，是咱以正法的灵性。你要归到这么清的本性，拢是主宰的灵气。你再来讲顺家现的正。真理是咱道性，爱咱转着清灵的本性，这是咱灵天的灵气。我再来讲花之外，这么清的心，是咱有运这点气，咱才带着先天的灵魂。你有一点气通灵啊，这是咱在世的灵性，要来转嫁这么稳的本性为主。上苍爱咱有这么清净的心，向着咱的源恢复，是咱这点灵的自在。咱爱是正法这条灵性，恢复着母娘这条本性，这是咱定法的灵性。每一条灵，到尾也拢爱转倒转来咱的原本。所以讲，咱是为这个本性拖落来，一直延落来，收束嘛是爱为尾啊，搁一直转倒转来。一直修，一直练，练到咱原来无损磨的、无亏欠的，这才是咱倒转来原来，是紧甲慢念的。所以讲，咱有现主持的佛祖、道祖、圣祖，因是先倒转来，但是咱即马是原形的。咱要倒转来，甲佛祖、甲道祖、甲圣祖，因倒转来这个清净的所在，这就是咱的本源。凡夫俗子无想要修的，伫凡世间家一直贪恋呢，伫在世一直要争取的，要去摕，这是未来的佛，咱嘛袂当轻视。气下水出，一挂禽兽，爱着搁未来未来啊！看伊造福，是咱以这点灵性，咱才有这呢稳的元神。真理是显的情，咱有顺甲无形这尊神。今日我要讲的是清一脉这条灵性。这是咱会当一心呐、啊，顺甲咱的心这么清。当然修行，你就莫有杂念啊。你就袂讲啊，我起码有香港的代志，啊，我的灵来香港才处理代志有无？真侪安尼走进去的啊，
无正常的啦，灵哦，这个心啊，甲灵哦，走出来外口有无？啊，底下讲伊咧办代志啊，无这回事啦。修持就是爱修改端正，你的心会伫遮有无？灵啊，伊嘛是出去啊，拢是自在啊，伊伫要倒转去啊，哪有搁去压火端？是咱这个过程啊，你家己爱修会知啊。修行就是要修好的修炼啊，不爱搁放外去惹一挂这世俗的是非啊。爱是你真正你的见识，你即马听到咱现主持的报道有无？啊，你的心就执着伫遐，啊，你的灵。唔再甲你讲，哎，啊，即马你这个吼，你的心即马安尼，这个灵真大喔，啊，你得去处理代志个无？心，你若伫遐执着伫遐，你心若偌大，魔就甲你显偌阔啦。你如果心若清净，佛就来甲你讲，你心会自在啦。最主要，咱是要修咱这世嘛，到等来咱的本位呢呢，其他跟咱也无关系啊。今日咱讲自觉啦、自利啦，你修了会好，你要利他，你要觉他啦，嘛是用道法咧讲的呢，无可能讲你用灵无，啊出去跟人咧修钱，跟人咧修钱有无？你要掠定一切，你要徛伫上悬那个所在啦。骄不败啊，自满自大未永久啊。咱人有无？你要捏脚尾啊，捏未久啦。要行大步有无？嘛挡未久啦。用安尼来比咧，你就知影修行啊，爱修这个心啊，你爱坚持。道理你若知影，讲是一条路尔尔啦。啊，你若唔知影有无？下你有无？你就收五四人、十四人有无？你还搁底下咧乱啦，讲袂准确啊。所以讲真理一条，你讲就知影。啊，那歪理万万条有无？你搁我讲就袂准得啦，歪来歪去啊。观音佛祖、普门品37道品尔，南无的无38道品啦。魔比佛更加高一品啦，高一品啥？拢共款啦，拢是咧劝世啦，拢是咧讲好话啦。但是魔伊加一品是啥？歪果品啦，乌白讲话啊！啊，这是咱即马咧讲的啊。咱修行家己要有定性啊，你莫起心动念嘛，莫有你即马所讲的，你即马连出咧抄代志做代志。人啊，你真正爱有坚心啦、啊！咱这世人要修行，就是咱的性啊，要互伊端正，是咱以正天这个气嘛。在道中，你会去拄着这款人嘛？安尼无娘甲恁讲，你才会当分明嘛。啊，无你会叫会敢来讲一领衫无，摕伫个衫机啊买无，赢来赢去，你毋知影咧赢什么嘛？还是假啊！真理是应落神，现咱顺家应落命，是咱原始这个灵气。咱再来讲顺家的灵性，心外靠是暂时性的念念嘛，是要你看出这个假的真谛。但是真诶，只有一点点嘛，尔尔嘛。一个俗米有无？就敢像咱一粒米安尼有无？定结结啊！真诶，只有安尼尔尔啦。是咱会当讲诶，灵天灵性。咱来讲着道化，咱诶本性。要讲咱人会总指挥着对啦，
种树苗啊，是敢若亲像米啊，这个心境安尼样。是咱爱有这点灵气，要来讲到慧灵，是咱的元天本心啊。真觉是天灵的真性，爱咱罗伽显得清。我有这点灵魂的灵气，是咱转到清净，这个天性啊，这个天理爱给咱会稳定。我也爱咱顺个这么静的心，这个天理只有灵天的法界，咱爱只有清净的心用，是咱无形这个天性。咱再来讲顺个现清，今日咱爱是整个的法，你会当引动咱的灵魂。搁再提升进步，是以咱人的身躯内底这个精，你会当改倒入起来个心的，咱的心中加心肝骨来加，这个精连做气，气就是咱今麦看液体有无，液体啊，咱看袂出来啊。啊，这个气一再当，或这个神呐、啊，主宰啊，是咱以这点灵性的天理啊，本来就有的要甲化作无的啊。啊，你修持搁伫有的这个当中有无？伫你脑海啊，滚轮转滚安尼有无？啊，这都唔对去啊。咱是要修好伊无思嘛，无忧无愁嘛。要离开着咱在世间这个苦海嘛，这个尘埃嘛，啊，这才是修行。你真正要行这条明路啊！啊，你愈修愈复杂，愈修愈艰难，安尼就是你厌世脱保剑，请鬼提药单，是咱会当讲的。这点灵性啊，咱再来讲顺加定行啊。个人你要修的安，就讲坚守啦，嘛讲坚持啊。这则是咱道灵这条灵性。这世人，咱这世人就要转回去母娘的身边啊。所以讲，安尼你才会当回母的灵性啊。定觉先天的本性，咱修行中无爱阁结怨啊啦，啊嘛无爱阁加步，无爱阁攀岩，啊嘛无爱惹是非，嘛无爱讲有风生浪，无风生浪安尼啦。这则是咱的宗旨啊！无咱来讲，本来咱的心就是清净的，啊那安尼就加空的啊。啊！你心呐，搁直接荡来荡去，那敢那时钟个推啊嘞，盐的海这边善呢，盐的海这边恶个，啊！你着善恶未分呐、啊，无法度徛中央啊！啊，这就是咱常常咧讲的啊。你为第一识来甲第六意识，第六意识是阴的，会阴果的阴；第七意识是阳的。阳过的阴，啊！你伫第六意识、第七意识遐有无三无啊？唔知要阁继续伫咱这个六道遮，啊是你要爬起来超过六道，这个属性道有无？你无迄个坚持，你无法度判断，你要安怎来做就对了。当然，你要去第七意识这个阴。啊！你走，我到倒当下，第八意识的果啊，咱人这个上悬的智慧，就是甲第八意识啊，第七意识是摩那识啊，摩那识啊，来甲咱即马阿赖耶识啊，啊来甲阿罗识啊，第九意识啊，当然，迄是来甲咱即马讲菩萨去的啊，要成佛啊，是咱会当讲的通灵这点教。
今天咱要讲的是离开的在世间，你我当地左右有无这个对立嘛？咱是要跳开伊个顶端合一嘛？阴阳阴阳合一，两气合一，就是咱今麦咧讲上关的，嘛是咱的太经嘛，嘛是咱的太阴嘛，嘛是咱单环形嘛，嘛是咱这个单就一个心念念嘛，这个一朵阳的开始嘛，一朵阳甲阴会合作会，咱所有无生一迄点嘛，无结生态结多迄点嘛。啊，咱就是要倒转个这个原真这点嘛，啊，这点咱若停伫啊，啊，就无啊。你的心就拢照着这个先天拍开去啊，你这点气就归咱无形迄个原真啊。你要爱就出，啊，若无就稳伫遐。是咱这条灵天的灵气，做人你就体会得出来。今天你要运用咱的神啊，就是咱的灵，你要发射，你要照着先天咱的原能来做咱即马爱讲的话语。你静伫遮，咱的心就有这个电波嘛，有咱的心的原能啊，来互咱用嘛，就是甲咱采嘛。安尼这是采动啊。啊，若无咱无用的无，神有无，一直徛伫边啊。平常时是咱在世间后天呢，咱捌的这个见识、常识、知识，啊，咱才有这个意义嘛。因为咱是世间人，世间人只有讲世间话啊。安尼这无羞耻的，啊是伫遮有无？无中立的。批评这修行人有无？遐搞怪的人，安尼咱再该配合啊！安尼才袂惹是非啊！如果闹这修行的要搁进步，啊，咱只有代表先天呐，来打破咱现主时伊的迷嘛。安尼你走我都变啊，变了你走我都化，化了你走，敢那亲像有诶搁入。无的这个虚空啊，你走我都倒转来，这个无的源头嘛，咱倒转来就是要倒转来原性嘛。一条路，你若安尼选择，你就行直路啦。如果你心若歪，是讲咱这个团体咧，拢是要惹是非的有无？你的心有小夸，敢像要表现有无？修虚妄啊！就是爱谦虚，爱退让，上善若水啊！上界熬的人有无？伊就真柔啦，袂顶袂感觉伊真坚强、真熬有无？啊，亲像母啊安尼有无？遮尔贤淑、遮尔聪明有无？有迄个聪明，这是得道的，这个聪明范呢。所以讲，咱有这点灵天的灵气。一定要造化咱家己的心神啊，心神就对啦。这个是咱通的天性，一世人你要找到咱的源头佛祖啊。今仔咱拢是这个仙元素，多就是仙啊。这个多就深个深，你唔知影讲一深甲外。这个地外深就对了，所以讲，咱的道是真正，互你讲袂完的，我用袂煞的啊。源嘛是开始啊，所以讲有元始天尊有无？有开始有无？先元始啊，这就是咱今嘛在讲的，咱所有的道就对了。你伫这个先元始，那掠有无？你就倒转来啊，就袂过玄啊！你就知影讲玄是众妙之门，神品之门，一定爱为遮出入的，安尼你哪有啥物玄？
最主要就是咱的心门窍嘛，咱只要踏开目脉中迄点嘛，哎，这是咱的正门啊。你若为正门出去，就天堂啊。啊，你若为泥丸有无派出去，啊，泥丸就偏门有无？啊，你只有人甲神这个啊。啊，你若搁为耶稣有无？为身躯出去有无？啊，就是较低层的啊。所以讲，咱今日要讲的，就是这个塔卡，咱的心神呐、啊，爱有路用，有作用。天路是正天的气，咱爱路灵，则是顺家的心。咱爱有这么稳重这个天界啊，你才会当处。今日咱爱是先天的本来嘛。凡世间你起码所有的外境，甲你知影，这个知识是咱起码暂时你生死中咧用的嘛。但是生死中你会当用甲咱起码所有的意，你甲放空，先天呐、啊，迄、那个如来的本性伊就出现嘛。啊，这就是敢那像讲，你爱明心见性啦。你爱尊心养性啦，你爱修心练性啦，所以讲只有咱的性才是永远嘛。啊，性伫倒？伫咱即卖咧讲的，这个心内底啊，迄个神伊的主宰嘛，神伊的专心嘛，伊的专注，伊的专门嘛。啊，这只有一条路尔尔。光明正大的大路而已嘛，啊，这条路就是道啊。仙路是正天的气，今天我爱是真理啊，啊，这就是道啊。所以说有咱灵魂这条灵性要归元，啊，这就是咱的道啊。元就是大，大中一点嘛是大。所以讲，咱离未开到一，一嘛是上大呀。你是一道的，你是冠军的，你是第一名的。仙路是天元的灵气，爱咱转回顺落来，这是咱的心清嘛。虽然咱修持有精进，但是咱嘛爱讲咱谦虚啊，因为毋是咱的出头啊。所以讲修行只有咱静会到，你即马所有实力，你现主持的实相，只有这样顺意尔尔。因为你听别人咧讲，你家己咧讲，你会达到咱现主持上界标准的。哦，这才是咱达到现主持咱要爱的嘛。你取到无？这个量，这个量，这个量，这种光嘛，这种蓝嘛，啊，这就是法啦。啊，你加有限的量有无？啊，你就是在世间，你就用安尼运转的尔，安尼无够啦。鸡仔长只多，伊食一丝啊，咱人敢会当食一丝啊？哟，是咱这点灵天的灵气，转回这么顺的天性啊。是顺咱现世界的灵魂，咱才会当讲母娘啊，这么稳。咱起码所有能源真大，但是母啊，伊要让咱适用啊。今日咱只有用一工气，用着软讲，咱人有粗讲甲软讲嘛。即马新的用，就是这条软讲，会长久的，会收缩的。不是咱今嘛，我咧讲话，这个咧食饭这条粗讲，伊是未春秋的嘛，伊是硬硬硬的嘛。所以讲，咱要有这样的温柔的灵性嘛。神，伊当然是讲好话啊，要甲你点化，要打破你的性念念嘛。啊，无你咧普渡，你咧普化是咧化啥？嘛是要强调你即马这个心性，伊要甲你点醒尔尔嘛，啊无你哪有甚物好话？
你的物件敢是咧画？你请遐我输敢是咧画？真正我输咧画，你搁遐电脑三机伫遐吹，还是要画位倒去啊？是咱这点人性的天意，人啊，就敢那像讲，互这个心会当安抚，骗来骗去啦。道场是安尼个尔嘛？我要赚你个，要赚你个，啊！你要赚别人个，啊！别人我出这个钱，我心要安尔尔嘛？啊！无你讲敢有啥物意义啊？你做做毋是安尼过去，毋是共款你？敢有安尼？你就较大，你就较会赚钱。啊！敢若个好野人，就怎么摆到山边、甲海边去啊？慢慢细，伊就拢好野人啊！伊嘛无爱去做善做福啦。是咱爱有这点灵天的灵气，咱的心一定爱公平，天公嘛，地庙嘛，拢是以公为准嘛，为公以公为大嘛，大就对了。现咱有灵，现世灵，转咱清合心，真济经典你若看有无，好业甲善。你的智慧悬的较低，有读册，你读真悬，甲无读册，甲修行拢无关系啦。所以讲，你如果若要信这个，咱讲的讲，这个圣佛先尊就对啦。啊，你就爱照安尼做啊，你就免讲啊，我今仔日付出偌济喎，阿妈。遮个无形伊就低音我偌济有无？无形的伊这是爱啦，但是最主要有无？你爱甲启发啦，你要有遮个无形的灵提升啦，家己有自力更生迄个能力啦，毋是敢若像囡仔呢有无？你予伊伊就爽快啊！啊囡仔你即嘛，予伊即个你囡仔即个六七岁、五六岁有无？你玩具人买予伊，我三工伊就淘汰啊，伊就要搁爱啊，反倒转伊就要搁来找你啊啦。啊，你看你是要大龄大汉，啊是要予龄伫遐甲你翻卡车？你知影咱家己的孙仔就好啊。显露正天是灵气啊，原来孙家是天灵嘛，神伊是清幽幽啊。只有半神半鬼有无？伊才要讨一支宝剑嘛？宝剑要创啥？要来敢若亲像讲表演着伊的功夫有无？伊要敢若亲像我都有这种勇气就对啦。要来扑身躯啊，老威啊！宝剑是咱要斩断咱这心魔，就讲你的身躯有无？若无清气有无？这魔。遐遐锁甲恁卡咧有无？你要用宝剑有无？家己遐磨心磨力，安尼才有这个神的真心啊！啊，毋是咧看戏啊！你啊知影讲，伊这个宝剑是要斩掉咱现主是遐无明啊！啊，你先天这个智慧，宝剑就是智慧啊！啊，你智慧在流露啊！迄、那个真在，当敢那亲像神这么自在啊！发出着这个心光，法力无边，边啊遮个喔，凶神恶煞有无？遮歹看个喔，伊才袂侵入你即马这个，你这个道场啊！你要行这条路，仙路是正觉的灵气，爱咱顺家则是天啊！是咱有稳这点灵性。无形伊个三心，恢复咱原来迄个心境，这就是真正咱在世间你个心，你个控制，你个心个兴趣，你现主是心个习惯，啊是安尼来三心个啊。心是互你这个，甲你明察出来，甲你审判出来，啊你现主是。就是敢若亲像有人要做神，这个迹象啊，啊神在来救你。啊你人哪个亲像讲
啊，都人不是人，人不是人就怎，你知无？就敢像讲，你出家喎，啊，佫敢那亲像在家哩啦。出家要甲在家小抢生意呀、啊，啊，出家有无？你要甲在家同款不爱修改啊？啊，你甲看安尼很惨的。所以讲，咱爱是灵天的灵气。今日我虽然身躯无出家，但是我的心是对母娘啊对调调。出家，你就是佛的，佛的你就是爱对菩萨、对佛祖对调调。迄、那个杀道因妄酒啊，这五个性戒啊，你绝对爱修完难咯。国说的八关斋戒啊，你一定爱过午不食啊。袂使穿鞋衫，袂使困碰床啊，嘛袂当看电视，嘛袂当点烟机啊，就是爱专锁就对啦。你若一件衫有一个灰有无？啊，你就无锁啊。唔知你讲无洁，无洁你就是完全拢共款啊，拢瘦面的啊，拢瘦面的啊。啊，你哪有凉风伫啊？你哪有啥物灰搁伫啊？啊，你就是你即马讲风天的娘娘。啊，奉天的你要搁结，搁结甲太结，要搁结甲无结。外的人，伊是真正看袂落来才甲你讲。啊，你的冤家，啊，你著切头无够啊。现主时，你要演出来，这都毋是你真正，你呼出来这个名，大家嘛无结，是咱一这点灵天的灵气。咱要讲到老龄这个孙，你甲无极就是爱要求甲足严格、足严正的啊。啊，若无你就讲风极的啊。咱即马只有三极啊，无极、太极、风极啊。风极是上天啊，有形象的，有数字的，唔则讲话做万物、万事哇、万象。啊，这经典你甲你写较较明啊。啊！你唔敢咧看遐字呢，咧看言呢，安尼就对啦。啊，这都无痛心嘛。啊，你要咧讲心话，是咱以这点灵天的灵气，咱爱是正法冲天啊。咱敢咧亲像天啊，这神哦，甲咱相共安尼。无你敢定咧？你青天、苍天、上天有无？无极天、太极天，啊，唔得，点么天天二四点了呢？是咱要有这点灵魂的灵性，天是神嘛，众神之神，咱叫做祖啊嘛，唔是普通这个鬼神的神嘛，唔是咱只嘛讲你想到有无？迄、那个神要有有精神，啊，我要伫遮有无？敢若无爱困。不是结出来嘛？神是自然铺的嘛？啊，这个是先天的质啊。今日无爱有后天迄、那个物质啊。啊，先天是清净的啊。是咱有一点灵魂伊的灵气，你才会当转回清净的心。世间人就是讲，你做我嘛要做啦。但是咱咧讲做诶有无？会当大细场、大细搭啦。有钱诶，伊就做较大场诶，做较好看诶，做较壮观诶。因为伊是对所有人有钱诶较听嘛。啊，咱无钱诶，咱做长工诶，咱做奴才啊。安尼，咱就照咱现主持诶。这个有钱，偌济钱来做偌济工作，安尼就好啊啦，莫比较啦，啊啦比较就会啥啥。修行绝对袂当比较嘛，啊比较就是好甲歹啊。安尼你哪有法度行中道、中庸的道路啊？安尼就失去咱即马道祖咧甲你讲，这个真正意义啊。所以讲，这是一个美工尔尔。每个你若唔知，就是敢那亲像一个深刻有无？你落落呢？敢亲像一个漩涡有无？你的心叫夹落了。
是咱以这点聆听的灵性，现个这么清净。啊，人讲啊，无那安尼心都袂当乱想啊。有啦，只有这个道啦。啊，只有你现主是有无？该当爱做的，袂伤别人的道义。啊，道义就怎？咱所有的道经书、佛法僧，咱爱有讲这个格、格正、格正，这咱袂当去，这就真正道义啊！甲咱即马讲修改啊，咱无修一个杀道淫妄有无？啊，就是性改伊会当压改啊，压改就讲你卖贪过，就袂破戒啦。有人讲你酒少的。酒空的喔，啊来讲酒鬼喔，啊尾下人咧讲，啊咧就是酒仙，喔，咱所谓酒仙，你早我都参加，咱传道会啊，咱讲迄个僧有喔，就讲亲像敬酒有喔，敬咱所谓即新鲜活佛当来敬母娘嘛，上道的伊是有啉酒，但是卖过头，因为道一定爱练气啊。酒的造气啊，佛的，你若要用酒来炖这药啊有无？你要求佛祖给你开解啊。啊，若无你若无求佛祖给你开解，你家己破解有无？爱食醉啊，解就是这么严嘛，甲酒煞同款啦。所以讲，咱要有现主时的灵性。过去，咱六祖啊慧能啊，伊讲心平啊，何劳己解啊？咱心若善就对啦，心若平静平静啊，你毋免喊麻烦啦，土上安土无，还佫去修迄个戒有无？有诶八关斋戒，有诶十三戒，有诶九十单地戒有无？到尾啊，上界悬诶啊，250戒。所以讲是咱即马咧讲即点灵性诶天意啊。250戒，你就讲十回向啦，啊十信念啦，有无？迄加起来都250条戒就对啦。啊，那安尼你就未剩甲出手啊。包括单单有无？邪修尼姑单单要讲话都未使啊。包括你起码师父啊，你查某的，一个查甫的信众，你当面讲话都未使啊，迄个破戒啊，一定要有第三者。是咱有一条灵天的灵气，咱再来讲回报这么清净的心嘛。所以讲，咱爱才是纯这个天性。母娘啊，伊要讲，这是天命嘛。啊，这个戒是啥？告诉伊所有的伊的戒规啦。啊，今仔母娘有无？伊是予咱真正，你照着心，卖伤害着道义。安尼就会杀死啊！道义就是重要的啊！你即马即个经文有无？你袂当安尼改啊！你照母娘伊甲你讲的话有无？安尼就成道啊！你有照道安尼行嘛？啊，如果你若无服原来迄、那个本性本来执着，咱就迄个阿母啊生咱，迄、那个真性有无？这么善良的心，或者良人良知嘛。啊，你如果这个心来到这，啊，你的心门若开有无？啊，自然的这物件就一直博眼，一直看，啊，一直自在，一直现，一直看，该是安尼嘛。所以讲，咱有这么清净的气，今日讲拜拜，那是思想嘛。今日讲金钱。嘛是时俗咧通用的嘛，还是暂时的尔尔。你拜拜，咱中部的甲南部的就无同啊，南部甲北部嘛无同嘛。你也看，干那四方金就好啊。咱只讲四方金嘛，有诶讲甲遐哦，有诶讲挂金嘛，有诶讲叫做高金嘛。你甲讲，这个名称都无同啊！啊，所以讲，这拜拜有无？你都免执着啦。只要你有这个物件，你就善，
啊，神我就敢那像讲，嘛无法度买香啦，啊，就用一个啊，咱的水有无？用一个啊，米有无？啊，无就煮一个饭有无？啊，敢那像讲盐粿啊、菜脯迄个有无？就代表伊的心意，伊的心意就对啦。啊，心意则是虔诚的啊，佛是爱你真正的心念的啊，无爱你这物件啦。啊，这物件如果你的心脑经神啊落来无？也化万万千啊！过去咱的化石就有无？你就会当去看，一粒米伊会当化作十粒米，十粒米伊会当化作一百粒米，伊会当化作千米，会当化作一粒米化作敢那亲像山这样子。化石就你要认真甲看，一滴水慢慢啊一直滴一直滴。滴到阿嬷，敢若亲像一个溪河了。神啊，佛啊，伊的法力是无边际，啊，这毋则是神。啊，人只是伫遐代表嘛，因为咱人拢爱有一个寄托，有一个依靠嘛。所以讲，这就是咱即马咧讲的道理。你该当做，要演爱演好成，啊，这就是咱今麦咧讲，我尽量的心啊嘛。现路是咱的天性，顺咱安定的本能嘛。唔则讲你爱限条咧，啊，莫去相比嘛，大细场你莫去比去比较嘛，啊，比拼落无，啊，你本来就要是做心安的啊，啊，人一两句话无，啊，你心差我。啊！再去挡伫遐无？别人好，你一百刀，阿嬷，我即卖一直在招，即款也袂当招的。你会当讲啊，我都要做无？啊，有缘的来啊！你是要度有缘的啊？啊，你搁招就攀缘啊！你去标工课来做，你敢有够力？你咧想安尼，这是你真正妥当的啦。今天咱要做是做妥当的，来我都应付，袂去卡着我。是咱有这条正天的气，转咱顺家的心，是咱道家这个天理，爱互咱运用通灵这条心。咱的灵就是咧度这个灵界啊，咧宽挂这个灵界啊，咧讲破或者系灵有无？爱守规矩啊！你卖乱灵有无？显露是天法的灵性，爱咱回家建立清净。今日母娘，伊是万灵的主宰啊！就讲总指挥啦，总司令啦。母娘若讲安怎有无？边啊，只系三军就对啦。咱要讲拢着海空啦，你都爱去执行啊！所以讲，伫一个课，母娘若要落来无，是单单一两句话啦。啊，这就消失啦。你就知影这个妙法空，你这个所有的水将，这兵书有无？你就要来指挥啊！你要照这个科仪，照母娘讲这个话中有无？你要去做出来。是咱以正觉这个天性嘛？咱来讲顺觉。一天灵嘛，今日人就是爱饮水思源，爱去堆迄个源啦。今日咱才知影讲，咱的源伫倒嘛。啊，今日活伫世间有无真侪人，伊毋知影讲是老爸倒一个嘛。咱只有机会就知影，伊是阿嬷带大汉的啊。老爸姓啥伊毋知啊，所以讲。伊只有叫阿嬷有伊生安尼有，啊，这就是找无老爸、找无头，你讲伊偌艰苦？人有老爸无老爸，是咱这点灵天的灵气。虽然咱的脉，咱知影讲胃啊印出来，因为外灵伫遐开的嘛，爱则是当咱的祖庙嘛，啊，祖庙伊都八百几年啊，但是伊所有的毋是讲来去八百几年嘛，是伊搁再转的。伫周朝周穆王的时阵，有无？到咱即马甲
咱要伫金庙有无？伫咧底界呀。所以讲，迄、那个祖庙就是这个因缘嘛。但是迄个祖庙伊经过几落摆破坏嘛，甲十多年前伊才阁起起来嘛。啊，咱来饮水思源，知影迄个脉字啊。啊，你也知影这个脉偌大？天山不是讲迄个山呢，伊个山脉就对啦。沿个苏湖，迄、那个阿尼泰山啦、啊，阿泰山啦、啊。这边沿个昆仑山，雷西藏啊，迄个是咱人的肩胛头啊。啊，天山就是咱即卖咧讲，咱即个头的脑啊。啊，你看咱修持是毋是咧修迄个脑神？其中啊，这个天山甲咱即卖咧讲的昆仑山，伊的头前有搁一粒小只的，咱咧讲的这。祁连山呐、啊，六出祁山那个祁，连连看的，连祁连山底下，啊，咱唔知怎讲哦，啊，咱这个脉这么宽，这么大，伊是小圆、小坎、小连的，后边是喜马拉雅山嘛，是咱有这点灵天的灵气，咱再来讲顺就通灵嘛。今天印度就是喜马拉雅山下面嘛，尼泊尔，尼泊尔是一粒啊尔尔，哦，啊所以讲佛祖是伫遐出生嘛，啊了后伊才过一班桥尔尔，尼泊尔甲印度是一班桥尔嘛，啊所以讲伊才过来印度遮，慢慢啊，有因老爸啊，哦，就是讲那是一个国王，啊了后伊娶三个某，啊再来。修行嘛，因为出咧外口有无？伊看真济，去食真济，穿甲足阿仔有无？啊，伊则讲印度，伊咱迄阵有读嘛。一个是咱只嘛讲婆罗门嘛，啊来就是敢若像讲刹帝利嘛，哦做皇帝嘛，婆罗门就是修行的嘛，啊来则回向嘛，普通的人嘛，啊来则咱只嘛咧讲的就讲迄、那个太鸡太鸭的迄个有无？爱是上阶层的修陀罗嘛，索陀罗嘛，所以讲印度是分作四款咯。你这四款，你若出世就是永远，你就是这个集、这个族，安尼你是修行的这族，还是你做帝王、做官这族，还是你做平常时咱的百姓这族，还是你太低或方看未起的修陀罗这族？是咱有这条青天的本性，你再来讲法这么清净嘛？今日哪有这么顺的天性啊？你再来讲出家嘛？啊，无你要讲这个真有无？你难离内那啦，你抓袂着伊啦。是咱有这条现世界灵气，你才会当看到这么清的心嘛？今日咧讲。是天心嘛，老母娘娘伊个精气，予咱用的嘛，安尼咱才会当顺呐，非常的舒服，非常的顺畅。是咱爱有这条元天的元神，在世间呐、啊，你要有亲近嘛。今仔就讲，你一定爱有这个真正的精根精底就对了。我若无你莫那讲甲遮尔精微，啊，是咱传着灵魂这点灵气，今仔日咱不但知，爱去做，做甲互伊熟悉，互伊真正，拢会当来来去去，拢顺着你的心啊。但是你袂当放呢，这个放你嘛袂够呢，坚守就是伫遮。是咱有这条灵天的灵气，今仔你讲啊，我着这个口讲讲的有无？嗯，啊，我着放落这所有的这文字，甲我无效，啊，我嘛心嘛袂老，安尼你着敢若亲像讲走马看花呢？啊，到尾啊，那有啥物意义？你真正知影，就是讲你观会出来，现主持你即卖接受，
啊，外口是用什么来表示？你也会当契合啊，这才是咱真正契约啊。啊，无你是不伫倒位啊？所以讲，咱爱是天法这点灵性，要来讲顺家的天命嘛。你也看遐法师啊，伊讲啊，恁这灵气现出来，比较为只望在咧比赛有无？所以讲，我定甲阿松讲，啊，阿松啊，你爱去有无？啊，你爱去发会场。你讲，你爱照顺序哦，你唔通用纸落啊，安尼规个拢碰起来哦，吼、哦，安尼就讲你规个摕到啊。但是你会当用手甲比哦，你这个要摕有无？就一块一块，啊，你先摕，你就搁过一边，啊，后壁才有法度排列，啊，你才袂烧手。这个手艺就是安尼啦，你要遵守注释，要遵守规则啦。咱即马拜拜游戏啦，啊，你才袂乱参嘛。你伫遐比是比这个啊，你咧施舍，啊，亲像咱即马即个孙阿叔这个，过去咱去华人，迄个所有诶，迄个一个观音庙哦，咧施舍用偏哦。我讲啊，你是咧糟蹋咧无形诶吼。你咧施舍，就敢若亲像讲，咱咧尊敬咱的祖先就是，因为以世为大嘛。啊，这要互你有无？啊，你着早得去食，吼、哦。啊，你慢慢有无？你着爱家己吼、哦，有一个自主力，吼、哦。啊，你这个灵吼、哦，一定爱提升。看是要过去读册，还是要过去投胎，还是你慢慢修持要做神？灵爱你个鼓励啦，啊，你个开破啦。啊，所以讲你家底下摆，啊，底下讲有无？这法师笑恁这灵机啊！恁这灵机看这法师有无动作啊？啊，这是要拜无？这是要化无？啊，所以讲，咱只要来讲，有捌做过的，伊就较知影；啊，唔捌做过的，你就问有知影。安尼才演得成。但是其中的意义，啊，你敢袂讲即届做了，我就煞，我就无采你上班这个啊，你要去探讨啊。你一间工地，譬如我来讲啊，矛盾足多啊。要刀一个，你今仔要我刀，啊！我怎啊要甲刀？我就爱去甲带甲冰冻，吼吼！这毋是一点钟、两点钟才完成的，这是爱两三点钟你才到位，佮做了一点钟，伫遐拜拜感谢，你佮赛车佮倒转来，七八点钟的工程。啊！你今仔日你也看你刀偌济人啊！啊！你伫遐干呐请迄个法师伫遐笑逼逼的安尼。啊，就倒过啊！啊，你看安尼是毋是真麻烦的工作？啊，你采遐神，啊遐神，你是咧拜啥？倒一条龙，你就爱搁去甲遐交代交差。啊，你神毋是一尊两尊呢？所以讲要讲较清楚，即个人咧武赛，你根本你都毋知啦，是心咧硬，你知无？要缀伊个神经线呢？吼、哦、吼，我再顺，我再强，安尼对。你如果咱的心嘛，若有这个心，你才敢甲神沟通有无？咱的心的意有无？神就知啦。咱如果卖爱人的物件就对啦。要讲就讲，卖爱别人的关公啦。关公就是红面的啊，红面就是红包啊。安尼你来做有无？好，大家随意。好业善你拢做会到，啊！你莫去共讲，哎呦，都三千六千有无？所以讲，咱人就是爱奉做会到，随伊个心意，安尼伊嘛袂听，伊嘛袂加讲话，安尼是毋是真平和？啊！你安尼起心动念，你知影讲这个时间安尼开偌济无？安尼你这个你莫甲做啦，互你赚一千啦。你八点钟来看经典啦，我相信你唔难五万迄个修行啦。要比就是安尼来比，则较紧啦。啊，经典你敢唔敢？你出去安尼比，迄个效率较歹晓。是你的心定未落来，你这经典你则看无伊的意义嘛？顺咱有稳这点心嘛，放开原来这么精。啊，这就离不开你的动啊！
你的起心动念嘛，杂念嘛，啊，你是怎？要对你的心经说呢？啊，别人嘛爱对你去啊，哇，那就麻烦啦。所以讲，你甲想来想去啦。你如果若成功的一个人就对啦。啊，你是不是讲伊安尼是假？啊，虽然这是假定啦，但是我若无讲破，伊嘛是同款来执着啦。唔知要搁卖到当时啊？虽然是少货啦，但是目一个念啊，你就老哭哭啊。仙路是正天的灵性，传咱有无的清净啊？艰苦是怎？边啊，这人，互人落较低无？你无点灯，阁袂使嘞啊！你无背，阁袂使嘞啊！是咱有这条灵天的灵气，咱来顺驾，这是清净的天。好啊！Oh!